你干嘛？不要管我。唐薇薇，小时候我经常在家门口看一只猫，它喜欢在下雨天到楼道躲雨。但是我怎么都喂不熟它，但我不信，因为我觉得一直喂。 一直坚持，它就能习惯。至少，在下雨天的时候，我能看见它，照顾它。我想，它只是需要人的陪伴，就像我们一样。唐薇薇，无论别人怎么想。 都永远相信你，支持你，陪你对抗全世界。也是我不爱吃的糖果就爱留着，你是通往旅行的火车。 到你想要去的，林然，我没有抄袭，我也没有走后门，学校取消了我考博资格，我那么努力，甚至骗我妈我怀孕了，我不知道。 怎么面对我爸？我不想回家。我有收集彩虹以外的颜色，给你的幸福从未见过。记得蝴蝶不要捉，最美的标本是爱过。我有收集彩虹以外的颜色。 都不让世界包裹，鹦鹉的羽毛不要摸，写字的笔那思念作。